我们自愿结为夫妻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共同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们的责任和义务，上孝父母，下孝子女，互敬互爱，互信互勉，互谅互让，相濡以沫，钟爱一生。今后无论顺境逆境，无论富有贫穷，无论健康疾病，无论青春年老，我们都风雨同舟，患难共渡，同甘共苦，成为终身的伴侣。宣誓人张默生。宣誓人何以成就？都带了。带了。带这些干什么？去民政局。民政局？是。我们去登记结婚。结婚？一真，不想去就下车。记得你说过的话吗？如果将来注定你就是我的丈夫，那么我何不早一点行使我的权利？而事实证明，这种想法只会造成错误。你还想重蹈覆辙？离婚？不是，结婚。请出示下证件、身份证和户口本。两位有拍过合照吗？没有。请那边左转到底，拍照室拍照。谢谢。来，女孩子靠近男孩子哦，要近一点哦。来，男孩子也要靠近一点哦。好，女孩子笑一笑啊，嘿嘿，男孩子也要笑哦。好，就这样啊，一、二、三。更帅的老公坐这儿呢，少臭美了。喂，有没有看天上有很多牛在飞？对，那是因为你帅气的老公在这儿帮你吹吹。哎哎哎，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。那时候我们在上大学，然后我很喜欢摄影，所以我就老拿着相机到处跑。后来正好看到他，我出去一下。
你老公挺酷的嘛。你现在还可以走。进去吧。赵默笙，这是你自己选择的。二位是自愿结婚吧？是。我看看。谢谢谢谢。请稍等。二位，请核对一下信息，如果准确无误的话，请签个字。好。签吧，你现在没有后悔的机会了。小姐，您是自愿的吗？当然，我刚刚只不过是在想家里的窗帘应该选什么颜色。啊，好。好，谢谢，这是你们的证件。我们自愿结为夫妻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共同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们的责任和义务，上孝父母，下孝子女，互敬互爱，互信互勉，互谅互让，相濡以沫，终爱一生。今后无论顺境逆境，无论富有贫穷，无论健康疾病，无论青春年老，我们都风雨同舟，患难共度，同甘共苦，成为终身的伴侣。宣誓人张默笙，宣誓人何以成就？胸口的微热总是恨不得把你守护着。 You are my pretty sunshine。